大家好，欢迎回来仓鼠知识说，我是文心。不知不觉这一季的节目已经到了尾声，虽然有点舍不得，但这也代表我们即将进入下一阶段的蜕变。目前我们已经在积极筹备下一季的精彩内容，虽然主题暂时还不能透露，但可以先偷偷告诉大家，接下来我们的主题会跟堆高机的安全息息相关。而在这一季的最后一集，我们要聊的主题非常有威严，就是防爆型堆高机。我们请到利富德的业务经理 Patrick 来跟我们分享。文心好，各位听众朋友，大家早安。真的很快，这一季就要结束了。能在这一季的压轴跟大家聊聊防爆，因为这关乎到工作环境的最底线，也就是每一位同仁的人身安全。提到爆炸这两个字，大家可能会想到当年高雄气爆那样，整个地底下的瓦斯瞬间炸开的惨剧，或者是像八仙城堡那种漂亮的彩色粉末遇到火源就变成恐怖火海的意外。Patrick， 你能不能帮我们解释一下，到底发生爆炸需要哪些条件？这两次事件刚好代表了防爆技术最重要的两大类，分别是可燃性气体与可燃性粉尘。在科学上，爆炸有3个条件，分别是可燃物、助燃物以及最关键的点火源。当这3个条件凑在一起，且浓度达到一定程度，就会产生爆炸。这具体包含什么？首先，可燃物包含了像是高雄气爆中的甲烷、汽油等气体，也包含八仙城堡里的面粉、木屑或金属粉末。第二，助燃物通常就是我们呼吸的氧气。最后一个点火源最容易被忽略，像是开关产生的电气火花、走路产生的静电、碰撞产生的机械火花，甚至是机件运转的高温都算。在工厂里，普通堆高机启动时的一个小火花，就可能变成那个致命的隐性。所以防爆堆高机的任务就是把自己从点火源的名单中除名。那工厂里的分区要怎么看？哪种地方最危险？我们会根据环境分区，气体分为0到2区，粉尘分为20到22区。这几组数字越小，代表危险程度越高。0区与20区代表危险物质长时间存在，是最危险的区域，通常堆高机都不能进去。而2区跟22区危险物质只是偶尔发生，相对比较安全。刚才提到气体跟粉尘 ，Patrick， 你能不能简单带大家看一下这些物质是怎么分的？简单来说，我们把可燃性物质分成3类，危险程度是由第1类到第3类递减。第1类是指煤矿瓦斯，这是最危险的等级，原因在于地底矿坑环境极其恶劣且空间封闭。甲烷气体只要极小的能量就会引发剧烈爆炸，且后续的连锁反应威力惊人。目前此环境没有任何堆高机可以胜任，因此防爆堆高机主要适用于第2类的爆炸性气体，还有第3类的危险性粉尘。而在第2类气体里面又会细分 A、B、C 3组，危险程度是由 C 组最危险，接着是 B 组，最后才是 A 组。像氢气或乙炔就属于最高级别的 C 组，防护要求就更高。哇，分这么细，那 T1 到 T6 又是什么意思？就是在讲物质被点燃的温度。T1 代表引燃温度超过450度，相对比较难被热表面点燃，而 T6 就非常敏感，只要温度超过85度就有可能起火。所以防爆堆高机必须严格控制自己表面的最高温度，不能超过该环境的组别限制。那要怎么一眼看出这台车是不是真的具备防爆资格？最简单的方法就是看机台型号或是零件上有没有防爆标志 X， 这个 X 就是防爆的缩写，后面会接着一串代码，告诉你它的防爆形式。举例来说，你可能会在马达或控制箱上看到 XD， 而 BT4 的标记，这里的 D 代表它是隔爆型，而 B 代表适用的气体组别， T4 则是它的温度等级。原来要认准这个 X 标志。那为了拿到这个标志，我们在机器上做了哪些改装呢？我们会采取几种防爆形式，最直观的就是隔爆型。我们把会产生火花的零件关在一个厚重的耐爆外壳里。那除了电路、轮胎或是货叉这种会摩擦的地方呢？我们的防爆车会使用导静电轮胎或是导静电漆，把机器跑动产生的静电排掉。最特别的是货叉，我们会包上一层黄铜，这样在碰撞或摩擦时就不会产生机械火花。
那现在很流行的锂电池堆高机也有防爆版本吗？有的，防爆锂电池车有双重保护，首先是电源管理系统会监测温度，一旦异常就会警报停机。接着是采用专门的分隔式防爆箱体，确保电池组绝对安全。如果是习惯用柴油引擎的老板，这种车也能做防爆吗？当然可以，但构造更复杂。我们要加装防爆净排气系统，包含火星捕捉器跟进气节制阀，就是为了确保引擎排出来的气体不会夹带火星，且引擎表面温度都要随时监控。最后想问一下认证，老板们要怎么确认自己买的车是真的防爆？ L1 目前主要看 TS 认证，但目前主要针对开关、马达、灯具这类零件。如果是全车防爆，通常会看欧盟的 ATX 或国际的 IECX 认证标章，认证等级一定要对应到自己厂区的危险物质，这点绝对不能妥协。谢谢 Patrick 这么详细的解说。听完这集，大家应该对这类守护安全的堆高机有更深的认识了。感谢大家收听这一季的仓储知识说。虽然这一季结束了，但我们的专业与热情会一直持续下去。想了解更多防爆或是特殊环境的机台资讯，欢迎来询问李富的 LiftTech 的业务。我们下一季见。谢谢大家，下次见。